大家好，我是小陈，在 Costco 食品区深耕了整整7年，从最初刚入职时的食品区普通理货员，一步步摸索、学习、积累，做到现在的食品区资深专员。这7年里，我每天的工作都和各类生鲜果蔬、现做熟食、休闲零食、冷藏乳制品打交道，从产品的入库验收、货架陈列到日常品质检查、食安排查整改，全程参与其中。店里每一款热销食品的特性、储存要求，每一次食安排查的核心细节、重点环节，每一个容易出现品质问题的产品节点，我都烂熟于心。就连门店的新品上架节奏、爆款产品的批次轮换规律，我也比谁都清楚。今天我不绕任何弯子，不玩任何吸引眼球的噱头，更不浪费大家的宝贵时间，直接给大家发一份食安紧急通报。如果你的家里冰箱、储物柜里刚好有这3款 Costco 的热销品，现在请立刻起身去拿出来检查，一刻都别耽误。这绝不是无关紧要的小事，而是实实在在关乎全家人的健康安危，真的半点都不能马虎，不能抱有任何侥幸心理，别等到家人吃出肠胃不适、身体出问题再追悔莫及。最近这段时间常来 Costco 采购的朋友应该都能明显发现，门店货架上不少热门食品都贴了排查标签，临时下架，更有甚者，部分生鲜、乳制品等敏感品类还专门安排了工作人员现场看守，禁止顾客随意触碰。翻看，其实这背后是 Costco 内部已经悄悄启动了全面且严格的食安排查工作。这次的排查力度比平时的常规排查大了不止1倍，排查要求也严苛了很多，小到产品包装上的一丝细微破损，一道不起眼的划痕，大到产品生产批次的一丝偏差，产地信息的一点不符，都要安排专人逐一核对，严格把控。我们一线员工现在每天上班的第一件事，不再是常规理货，不再是配合收银结算，也不是整理凌乱的货架，而是第一时间拿着排查清单，逐一核对每一款食品的生产批次、产地信息、保质期，仔细检查产品包装是否完好，有无破损漏液，有无胀气变形的情况，认真查看冷藏、冷冻产品的储存温度是否达标，每一个细节都要反复确认，逐一核对，一丝一毫都不敢松懈，不敢大意。也正是因为这样细致入微、不留死角的全面排查，不少平时卖的火爆，大家会反复回购甚至大批量囤货的单品，接连暴露出品质问题。其中既有官方明确启动召回、全网同步通知的问题产品，也有暗藏健康隐患，还没被大家发现，却依旧在货架上正常售卖的隐形雷品。最让我揪心、最让我着急的是其中第2款产品，很多不知情的宝妈还在天天买给家里小孩当零食、当加餐吃，完全没有意识到它背后潜藏的巨大健康风险。真心恳求大家，为了自己和家人的身体健康，这条内容一定要认真看完，更要第一时间转发给你身边常去 Costco 采购的亲友。宝妈们互相提醒，互相告知，一起避开这些食安坑，别让更多人因为不知情而踩坑，伤害到自己和家人的身体。先和大家说第1款，也是这次召回事件里最受关注，涉及生产批次最多、覆盖门店最广的一款产品——冷冻有机草莓。具体来说，就是大家常买的那款蓝色大包装冷冻莓果组合里的核心单品。这款冷冻莓果组合装的分量特别足，一大包足足有好几斤，能满足一个普通家庭1到2周的食用需求，性价比也非常高，一直是门店的爆款，深受华人家庭的喜爱。组合装里面除了个头饱满、色泽鲜亮的有机草莓，还搭配了新鲜饱满的蓝莓、树莓，口感丰富又清爽。不管是直接解冻吃，还是搭配酸奶、燕麦、冰淇淋，亦或是打果昔、做甜品，都特别合适。每年秋冬季节这款产品一上架，就会被大家疯抢，经常出现抢断货的情况，有时候想要买还得排队预定，晚来一步就彻底买不到，火爆程度可想而知。我在 Costco 工作7年，太清楚这款产品的受欢迎程度了。赶时间上班，没时间买新鲜水果的上班族，会把它当作便捷的水果补充。每天忙碌于家务、带娃，没时间清洗处理水果的宝妈，会拿它给孩子当健康加餐。独居的老人不方便频繁出门采购，也会大批量囤货，图它方便省事。大家都觉得这款产品天然无添加，健康又便捷，不用清洗，不用削皮，不用费心处理，早上泡酸奶、打果昔，甚至直接拿出来解冻给小孩当冰果吃，既可以补充维生素，又能省去处理水果的麻烦，却万万没料到它会突然出问题，成为这次全面召回的重灾区，让很多常买的顾客都倍感意外，十分揪心。就在上周，我们门店内部紧急召开了食安专项会议，
全程氛围严肃严谨，所有参会人员都没有一丝松懈。会上，我们正式接到了总部的明确通知，这款冷冻有机草莓因抽检时检测出李斯特菌，已紧急启动全面召回，涉及近1个月内上架的所有生产批次，没有任何例外，没有任何侥幸。接到通知后，我们当天就对所有门店的这款产品进行了全面下架，逐一清点，严格封存，全程有专人监督、专人登记，绝不允许有任何一件问题产品留在货架上，也不允许有任何员工私自留存、私自使用。可能很多朋友对李斯特菌并不了解，这里我给大家说句实在又直白的，这种细菌特别顽固，和我们平时遇到的普通细菌完全不一样。它的生命力极强，耐寒性也特别好，就算是在零下10几度的冷冻环境下，也能正常存活、繁殖，普通的低温根本无法将其杀死。尤其是孕妇、小孩和家里的老人，身体抵抗力相对较弱，一旦食用了含有这种细菌的食物，很容易引发呕吐、发烧、腹痛、腹泻等肠胃不适症状，严重的还会引发败血症、脑膜炎等更危险的健康问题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其实在此之前，我们门店也零星接到过类似的顾客反馈，有顾客说吃了这款冷冻莓果后，出现了肠胃不舒服、拉肚子的情况，但当时没有形成大规模爆发，也没有排查出具体的问题原因，我们只能耐心建议顾客退货，并且及时到医院检查。这次全面排查明确发现问题后，我们第一时间就开始下架，通知召回，全力降低大家的食用风险。所以在这里我郑重劝大家一句，家里有这款冷冻莓果组合的，千万别再生吃了，哪怕是煮熟了吃，也一定要格外谨慎。最稳妥、最安全的做法，就是直接拿上产品的完整包装，不管它有没有开封，有没有过期，都可以到 Costco 的任意柜台办理退货，门店支持无理由全额退款。我们所有员工现在都在全力配合这件事，大家完全不用觉得不好意思，也不用多费口舌解释，保障大家的食品安全，本来就是我们的工作职责，这一点比什么都重要。接下来重点预警第2款产品，家里有小孩的宝妈，请一定要放下手里的事情，集中全部注意力认真看，仔细记，别错过任何一个细节，不然很可能会因为一时的疏忽伤害到自己的孩子。这款产品就是摆在熟食区最显眼位置，看起来超高级，质感满满的进口起司拼盘。它的外包装是全透明的，能清楚看到里面搭配的多种口味起司，有原味、烟熏味、水果味，还搭配了小巧酥脆的咸味小饼干，颜值高，口感丰富。一口起司，一口饼干，清爽不腻，一眼看上去就特别有档次，有质感。很多宝妈专门买它给小孩当下午茶点心，觉得进口的包装精致的产品就一定安全、健康、有保障，还有不少顾客会把它买来招待客人，摆上桌特别有档次、有面子。这款起司拼盘的销量也一直稳居熟食区前列，每天都能卖出去很多份，尤其是周末、节假日，更是经常被一抢而空。很多顾客还会一次性买2-3份囤在家里，方便随时拿出来使用。但我作为每天接触这款产品的一线员工，整理货架、检查品质、处理顾客投诉反馈，我要偷偷跟大家说，这款起司拼盘最近的投诉真的特别多。我们每天整理顾客的投诉记录，几乎都能看到它的身影，投诉率比平时高出了好几倍。核心问题就是产品包装的密封出了纰漏，这也是我们最近重点排查、重点整改的问题之一。只是目前这个问题还没有完全解决，依旧有部分问题产品流入到了顾客手中。我每天理货检查货架的时候，都会特意留个心眼关注这款起司拼盘，不敢有半点松懈。经常会发现不少拼盘的密封边有细微的缝隙，不凑近，不仔细看根本发现不了。有的拼盘的密封边甚至轻轻一撕就开，完全没有起到密封保鲜的作用，还有的密封边已经发黑发霉，甚至出现了轻微破损、漏液的情况，这明显是密封不严导致的变质前兆。大家都知道，起司这类乳制品本身就特别娇贵，对储存环境和密封条件的要求极高，储存温度稍微不对，包装密封稍微不好，就很容易滋生霉菌、沾染细菌，哪怕是一直放在冰箱冷藏也没用。霉菌的滋生速度比我们想象的快很多，短短几个小时就可能污染整个拼盘，而且很多霉菌肉眼根本看不见，隐蔽性很强，等你闻到怪味，看到明显霉点的时候，起司其实已经被污染得很严重了，里面的细菌和霉菌已经大量繁殖，根本不能再食用，吃了很容易引发呕吐、腹泻等肠胃问题。前段时间有位宝妈特意带着孩子来店里退货，语气特别着急，特别委屈。她
他说给小孩吃了一小块这款起司，孩子当天就肠胃不舒服，拉肚子，还伴有轻微发烧，连夜带去医院检查后，医生明确说是因为食用了不新鲜、被细菌污染的食物导致的。看着孩子难受哭闹的样子，这位妈妈一直自责，怪自己没有仔细检查产品包装，我看了也特别心疼，也更坚定了我要把这个问题告诉大家的决心。这里我再跟大家强调一次，不管你买的这款起司拼盘有没有开封，只要发现包装密封不严，起司味道发怪，口感有变化，哪怕只是有一点点异味，一点点异常，千万不要觉得浪费硬吃，不要抱有任何侥幸心理，觉得吃一点点没关系。要知道，健康永远比节省更重要。Costco 的无理由退货政策本来就是为了这种突发的品质情况存在的，直接把产品拿来门店退货就好，我们绝对不会为难大家，会第一时间为大家办理退款，不让大家有任何经济损失，也不让大家因为吃了问题产品而担心受怕。第3款产品虽然没有被官方召回，没有明确的食安问题通报，门店也没有接到大规模的顾客投诉，但我作为在 Costco 工作7年，见过太多食品隐患，深知食品行业潜规则的老员工，必须站出来提醒大家，尤其是家里有小孩的宝妈，一定要避开这款产品，别再给孩子买了，别再无意间伤害了孩子的健康。这款产品就是那款印着可爱卡通图案，主打儿童专属，宣称营养健康无添加的儿童小饼干。它被摆在零食区的儿童专区，位置特别显眼，一走进零食区就能一眼看到。包装颜值很高，印着小朋友都喜欢的卡通形象，颜色鲜艳明亮，还打着适合3到12岁小朋友食用，补充能量，助力成长，无添加，更健康的宣传口号，宣传的特别吸引人，很容易打动各位宝妈，让大家误以为这是一款适合孩子长期食用的健康零食。很多妈妈被它的精美包装和诱人宣传吸引，觉得它小巧方便，容易携带，孩子爱吃又号称营养无添加，就天天买给小孩当零食吃，接送孩子上下学，带孩子出门游玩，孩子哭闹的时候都会装几包在包里，随时拿出来哄孩子。殊不知，这款看似健康的儿童饼干，其实是隐藏在孩子身边的隐形健康杀手，根本不像宣传的那样健康无添加，反而暗藏很多健康隐患。我在食品区待了7年，每天和各种食品打交道，对产品的配料表和营养成分表特别敏感。这款儿童饼干的配料表，我闭着眼睛都能背下来，实在是太熟悉了。首先，它的钠含量直接爆表，远超儿童每日的钠推荐摄入量。根据产品包装上的营养成分表显示，小孩只要吃1-2块，一天的钠摄入量就快超标了。长期吃会给孩子尚未发育成熟的肾脏带来很大负担，还会影响孩子的肾脏正常发育。除此之外，这款饼干的配料表里还添加了多种人工色素、人工香精，还有防腐剂、增稠剂、蓬松剂等多种食品添加剂。配料表一长串，全是大家不认识的化学名称。说一句，吃化学元素表一点都不夸张。大家都知道，小孩的肠胃功能和身体代谢系统还没有发育完善，身体抵抗力也远不如成年人。长期给小孩吃这种高钠、多添加剂的零食，不仅会加重肾脏、肠胃的身体负担，影响脏器的正常发育，还会严重影响孩子的味觉发育，让孩子养成重口味的饮食习惯，以后不喜欢吃清淡的饭菜、蔬菜和水果，甚至还可能诱发皮肤过敏、注意力不集中、挑食、偏食等问题，对孩子的成长发育没有半点好处，反而全是身体负担。之前还有专业的营养师来店里给我们做食安科普培训，特意提到过这类儿童饼干，营养师明确说这类饼干的营养密度极低，里面几乎没有什么对孩子成长有用的营养成分，全是精致碳水化合物和食品添加剂，根本达不到小孩生长发育所需的营养要求，反而会增加孩子的身体负担。建议家长尽量不要给孩子买这类饼干，多给孩子选择天然无添加的零食。所以我真心提醒各位宝妈，给孩子买儿童零食，真的别只看包装和商家的宣传噱头，一定要蹲下来认真看产品的配料表和营养成分表，尽量避开高钠、高糖、多添加剂的产品，多给孩子买一些天然无添加的水果干、原味坚果、无糖、原味饼干等健康零食，别再被商家的虚假宣传骗了，也别再无意间伤害了孩子的健康。跟大家说这些问题，我并不是想抹黑 Costco， 也不是想制造焦虑，引起大家的恐慌。毕竟我在这里工作了7年，从一个什么都不懂、什么都不会的职场新手，慢慢变成熟悉店里所有工作流程、所有产品细节、所有食安注意事项的资深员工，我对这家店有很深的感情，
也亲眼见证了店里为了保障食品安全所做的所有努力和付出。比如，我们门店所有员工，不管是一线的理货员、收银员，还是后台的工作人员、门店管理人员，都要定期参加食安专业培训和考核。考核不通过的员工一律不能上岗工作，门店的管理人员还要额外考取专业的食安相关证书，并且每年还要定期复检，确保证书有效。就是为了让大家都具备专业的食安知识，能及时发现产品问题，妥善处理食安隐患。再比如，门店每天都会有专人排查货架，检查食品新鲜度，核对产品批次，查看冷藏冷冻产品的储存温度。一旦发现任何一点品质问题、食安隐患，都会立刻将产品下架封存，绝不拖延，绝不姑息，就是为了最大限度减少食安问题的发生，给大家提供安全、放心的产品。但再好的管理体系，再严谨的食安排查，也难免会有疏漏。毕竟一款食品从生产、加工、运输、入库，再到上架销售，最后到大家购买回家、储存使用，中间有十几个甚至几十个环节，任何一个环节出一点问题，都可能引发品质隐患、食安问题。我每天直接接触这些产品，比普通顾客更清楚哪些地方容易出问题，更知道很多顾客因为不了解产品、不留意细节，不小心踩坑，伤害到自己和家人的健康。所以我才想抛开员工的身份，把这些内部知道的产品隐患如实分享给大家，希望能帮到更多人，让大家少踩坑，安心买到安全放心的产品。食品安全问题真的不能开玩笑，也不能抱有任何侥幸心理，一丝一毫的疏忽，一个小小的失误，都可能酿成无法挽回的后果。尤其是涉及到小孩和老人的健康，更是容不得半点马虎、半点懈怠。多一份谨慎，就少一分风险；多一份留意，就多一份安心。我在 Costco 工作7年，见过太多因为忽视食安细节而吃亏的顾客。有人吃了不新鲜的食品，上吐下泻，肠胃不适，甚至需要住院治疗。不仅花钱遭罪，还耽误了正常的工作和生活。有人买了有问题的产品，没有及时发现、及时退货，耽误了最佳的处理时间，最后造成了不必要的经济损失。还有的宝妈因为不小心给孩子买了有隐患的零食，让孩子身体不适，哭闹不止。宝妈自己也一直愧疚自责，久久不能释怀。这些场景我看一次就记一次，也更坚定了我要把这些隐患分享出来的决心。今天我才鼓起勇气，把这些平时不敢说、不方便说的话，都毫无保留地告诉大家，希望能帮到更多人，也希望大家能真正重视食品安全问题，从每一次采购、每一次检查做起，守护好自己和家人的健康。这才是我最想看到的，也是我今天分享这些内容的初衷。最后我想问问大家，你最近在 Costco 买到过品质不好、有问题的东西吗？不管是食物发霉、包装密封不严，还是味道异常，买到过期产品，亦或是其他任何食安相关的问题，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爆料，把你的经历详细分享出来。这样做一方面能帮更多网友避雷，让大家少走弯路、少踩坑，避免受到同样的伤害；另一方面也能提醒我们员工及时排查相关产品，发现问题，解决问题，督促店里做得更好、更严谨，给大家提供更安全、更放心的购物环境。另外，明天早上我会继续更新内容，不聊食安避雷，换个轻松愉快的话题，带大家看看那些藏在 Costco 里不被很多人知道，却能让主妇们疯狂抢货的居家神物。这些都是我7年工作经验总结出来的宝藏好物，实用又划算，性价比超高，能帮大家节省时间、节省金钱，轻松解决居家生活中的各种小麻烦。记得准时来看，别错过啦！